iPhone 17打上市，特方用来诈骗。有一个五小姐伊伫网络看到有人讲买新手机啊，旧 iPhone 16 Pro Max， 小小要卖4500块，会当透过超商来交货哦。也毋过伊煞拄到诈骗，损失10万块。本来有新的 iPhone 上市，现在会当写真侪买众来买，伫社群平台嘛袂少铺文，趁这个时阵会当换机啊，旧的俗俗卖出去，毋过爱设置这可能有问题。 就是这几篇铺文，内容看到差不多，拢是共一个人发的。内底讲伊买新的手机啊 ，iPhone 17，所以要甲旧的卖出去。先开始讲免钱要送出去，毋过无人探问。调做4500了后，有一个吴小姐来问，用超商交货便来交易，毋过煞是踏入陷阱。这个吴小姐了10万块。伪造便利超商的客服。 然后指示这位被害人操作金流的验证，一验证下去的话，就等于是让被害人的钱转走。详细看铺文，其实有袂少所在有问题，亲像 iPhone 16 Pro Max， 若是要搞写新，以市场的行情，根本就无可能免钱，或者是几啊千块就卖出去。虽然是铺文的日期，是安怎伫咧官方新机啊开始卖进前，都已经讲伊卖掉啊。 那民众想要说，比市价低，或者是以贪便宜的方式，我觉得无可厚非。人买东西本来就这样子啊。但你必须要理解说，其实在这上面所看到的，不管是资讯也好，或者是对方叫你加 Line， 你都要特别的谨慎小心。警方提醒，网络顶买物件都要细致，因为8月份这个类型的诈骗都有3400外件，占诈骗案件内底上济。 嘛，防例做是发生比率高案件的种类。专家建议，要买进前都要查清楚买人的身份，来保护家己，嘛会当面对面来交货，相对会较有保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